好嘞，妈，你车子啊，昨天晚上打电话给我，奇怪，我这个大生意，你赶紧过来。再借我，我过来，我的大生意，我们一个半天在家里，我也不好去讨论。他说明天给我来，然后就给我在我当时让我给他过来。我说我看，我说我到了安保再给你打电话。来不及了。还有好几个呢，这边还没上呢。他们老板哪？